那丽丽又买小狗啦？没小狗。啊，没小狗啊！呀哈！哎呀哈！呀哈！嗨，可可的。丽丽，你是谁呀？你说 我是白雪公主。啊，小狗说了，你是白雪公主，是不是？嗯、来，下一个。嘻嘻嘻嘻嘻嘻。Apple。啊，你旁边这是谁呀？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巴蒂，然后呢，我自己专门站起来的狗。哎呦呵，这么大啦！然后呢，我是六岁，然后呢，我自己就是大狗了。然后呢，它每天牵着我走。是吗？飞狗，爱飞狗，爱这个。哪个？